佩佩跟乔治最爱到海滩玩。带好多东西啊，我们一定要小心，离开的时候别忘了带走。遮阳伞、海滩袋、海滩巾、水桶和铲子，还有海滩球。很好，在你们玩之前要先涂上防晒油。太阳非常的大，所以佩佩跟乔治必须涂防晒油。看看海滩球有没有气吧，好像还可以。好棒的海滩球。乔治，你丢球给我，让我来接。乔治，接住。哦，糟糕，乔治太小了，接不到。没关系啦，乔治，你跟佩佩想去海里玩水吗？我们要，爸爸。我帮你套上手臂圈吧。可以了，你戴着手臂圈看起来很帅呢，乔治。换我了，换我了。很好，现在我们可以下水玩喽。好水冷不冷啊？又舒服又温暖。哦，好了啦！是你先玩的，爸爸。哦，我们别再玩泼水了。佩佩跟乔治很爱海滩，大家都爱海滩。佩佩、乔治，你们想用水桶跟铲子玩沙吗？我们要，妈妈。爸爸，爸爸，可以把你埋进沙子里吗？这个嘛……拜托啦，爸爸。哦，好吧。佩佩跟乔治把爸爸埋进沙子里，可以了啦。哦，好了，现在你逃不掉了。哦，我的头晒得有点热耶，我可以戴上草帽吗？你要先说请。请帮我戴上草帽好吗？可以的，爸爸。真舒服。哦，我看我来睡个小觉吧。乔治，我们来盖沙堡吧。佩佩跟乔治想要盖沙堡。首先将水桶装满沙子，像这样，然后把水桶整个倒过来拍一拍，再把水桶拿起来，大功告成。一座沙堡，大功告成，又一座沙堡好了。乔治，回家喽，东西可别忘喽。检查看看有没有忘了什么东西。海滩巾、海滩袋、遮阳伞和海滩球全部都到齐了。我觉得好像忘了什么哎。哦，对了，我们忘了帽子。什么？爸爸，我们差点丢下你了，但乔治记得你哦。哦，真高兴，乔治记得我。